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Tommy。今天教大家做这个甜品呢，是比较长的，它名字，它是叫罗汉果。太长了，记不记？没有。罗汉果红枣海底燕窝橘子龙眼甜品。我还没有一个比较短的名字，暂时叫着这个吧。那为什么我要做这个珊瑚？就是海底燕窝。其实很多人其实不知道怎样吃这个海底燕窝的。为什么它叫海底燕窝？首先我给大家看，它之前如果你买到的时候，它长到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经过泡蒸，就是你浸在水里面的话，大概2天。然后你要记得每一晚其实你要换水的，然后一个手掌大的一个干的海底燕窝，其实它可以变成这么大个、这么大碗的，所以你注意看，它就是这个样子的。那首先它其实是一个天然的海草来的。然后它也称之为珊瑚草。转身离开，有话说不出来。然后在日本里面非常流行吃这个了，因为它的胶原蛋白非常的高，它的营养价值是非常的高，而且是非常便宜。如果你去西药行，中药行的话买。大概是1包10块钱而已的，它1包是这么大包的，然后你可以做大概2次20罐的那个海底燕窝的。那 OK， 我介绍一下今天我们的材料要用到什么的。首先就是1碗大的这个珊瑚草，其实我做的这个分量是大概是20碗的分量。如果你要做少一点的话，那你就减一半吧。那首先我们要有罗汉果了，罗汉果大概是6粒，这边有大概6粒。如果你们不喜欢太重的味道的话，那你就减到4粒就好了。那这个分量是大概是1锅这样大锅的水的，然后因为你煮其实要煮上3个小时以上的。所以它那个水分其实会减少的。你放1锅水，然后煮到大概剩半锅水，其实是 OK 了。首先是罗汉果6粒咯，然后 OK， 这是橘子咯。橘子的话其实是视个人而定，因为橘子明目嘛。有蛋白质，最緊要係咩？明目啊嘛。它对眼睛好。这个我们放下去甜品，因为它有带少甜味的。我这边是煮20的话，其实没有需要用尿浆锅，但因为我是非常喜欢吃这个橘子的，所以我就特别买多了，我可以放多一点。然后橘子就大概1包吧，然后就是龙眼干。龙眼干的话就也是买大概3两吧，3两大概是7块多而已的这个。然后你就我会教大家怎样煮啦，等下。最重要的就是红枣1包，这种红枣是比较好的红枣来的。1大包大概是13块，然后这些全部的分量都是以20个人为主的。那如果你要算一下，如果你只需要做大概是10罐而已的，那你就买1包，然后你放一半就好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其实有个这个东西其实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如果你们有做过海底燕窝的人，你就知道它煮起来的话，它不会太过硬的，它类似好像腌菜糕，但是它是很软的，所以其实是口感没有这样好的。如果你要口感好一点的话，你就买1包这样的聚螺粉，
啊，你注意看这个是猪肉，做煮肉，是做煮肉吗？OK， 做这个一包的分量其实是大概10个人的。如果你是做20个人，那你就放2包下去吧。然后正式来说，这个甜品其实不需要放糖的，因为它那个红枣已经是非常的甜了，然后罗汉果也是有它的甜味的。如果你只是这样包上大概是3个小时以上的话，它其实都有甜味了。如果你们还是需要加甜一点的话，那你就大概放少少的那个片糖吧，这是冰糖啊，冰糖你大概放是2到3粒，其实已经很甜了啊。然后在此以外除此以外的话，因为我做的是方便送给朋友吃的，然后我就是买了这些盒子，然后还有一些这些盖的，这些就是平时他们做那些豆花或者是那个叫坏脸沟的那个盒子来的，所以大概是这样的话就是1盒。今天我就是要做20盒这个东西的。那首先它的做法其实很简单，你注意看的话，我是开始开2个锅的水，一个大锅，然后一个小锅的水。为什么我要煮小锅的水呢？其实它是有原因的，我等下会跟大家说的。那首先做法很简单，它就是它先洗干净那个红枣，然后你就放在一个大的那个铁锅里面，好像一个圆的那个铁锅吧，是叫铁锅吗？都放进去的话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橘子的话呢，你就洗干净了，然后就放在一个碗里面的，然后备用。当那个大锅的水呢，你就让它煮到沸腾为止吧。然后这小锅水的话是主要倒进这个红枣里面的。所以你有放一个铁锅的话，那个铁碗那个大的铁碗，你就倒热水进去。倒热水进去了过后，然后剩下的少少的水就倒进这个橘子里面的，你看到吗？倒进这个橘子里面。那倒进去橘子里面的话，那你就让它浸泡一下，然后取出来，然后弄干，然后放去冰橱里面准备下一次的用。红枣的话，为什么我要这样烫？因为它是比较容易膨胀。你会弄到它膨胀的话，然后接下来的步骤就比较简单了。那我们现在你看到它那个红枣已经是膨胀了，膨胀了过后的话，那你就先放冷水进去，然后你再拿一个好像盅，那个是叫盅吗？拿盅来就是弄，其实是压碎它。但不用弄到太碎了，因为方便就比较容易入味的。那你弄完了过后，那个红枣的话，那水沸腾了过后，你就放那个红枣进去那个大锅里面，然后把这个6粒的罗汉果压碎，然后放进去，然后就开始煮它的汤。就是它的那个原质，煮上大概是3个小时，它的水分其实会开始减低的。那你要再加一些水下去，再继续煮 ，OK。那煮到那个水已经是很入味了过后，那你就要过滤2次。首先过滤第1次的话，就是把那个渣先捞起来过后，
然后把那个水也压下去，也不要浪费。那煮了过后的话，那我们再过滤多一次，然后对于以后做的那个，就是接下来我们做的那个甜饼的口感是比较滑的。OK，so 那我们先就做了这个水了过后，就是说我们叫罗汉果红枣水吧，它其实是大概300ml 为1盒。那你这次煮的话，第一次煮的话，那你就煮10盒吧，10盒就大概是3000ml 了，3个里德的水了。3个里德的水就是你煮那个罗汉果红枣水，大概是放3个里德进去这个锅里面，然后你就配那个龙眼，就这个那个龙眼干你就要先放下去煮，煮了过后，你就要放那个海底燕窝，4个人而言吧，这个。如果你喜欢吃多一些的话，那你就放一半吧，放一半下去，然后你就放到大概它其实是不需要太满的，其实你放一小撮就好了。1小撮，就4个人而定吧。OK， 那煮的话的时候，你就开始，你会看到海底燕窝是非常快融化的。那你就继续煮，然后到最后一个步骤的话，你就记得放这一个焗螺粉。那焗螺粉你们要小心，煮的时候记得慢慢放，一边搅。一边放少就好了，然后慢慢放到完为止。OK， 放到完为止，你大概是煮多大概5分钟这样，你就可以就是等它冷，就是关火，然后你直接要倒进去那个锅里面的。然后锅的话，不是倒锅，其实你熄火了过后。你可以直接倒进碗里面的，你可以直接倒进碗里面的，然后记得它旁边的地方，因为它是会凝固的，那旁边的地方你要抹干净，然后等它冷了过后，你就可放冰出了。然后你看做好了过后，它的那个形状是这样的，然后它是非常的黑的，但是它味道是非常好吃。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嗨，大家好，看到这样就知道我们那个海底燕窝大概做成怎样的。这就是我们的海底燕窝了。你看做到的那个，其实它已经开始凝固了，应该是说它还没有完全凝固，但是是时候要放去冰橱里面的。然后刚才我在网上search了一下关于真是海底燕窝的它的那个营养价值是有多好的。其实很奇怪的就是这么好的东西竟然没有人知道，或者是可能他们都当是普通的东西，认为便宜是没有好东西的。其实世界上便宜的东西也会是比贵重的东西好很多，只是看那个人们的宣传是怎样的。那我这边就大概看了一下他们的那个，它这个珊瑚草，那我们叫海底燕窝了，它正式的名字叫珊瑚草，也叫麒麟菜。其实它是一种非常高胶原蛋白、海中酵素，然后高钙、高铁，然后有高镁、高钾、高磷、高钠。在古代的时候，它是进贡王室的贡品来的，就是给皇帝吃的。在日本人称之为附草，或者叫神仙草。然后在《神农本草纲目》称之为盐草。那
那如果我跟你说啊，它的那个胶原蛋白的含量是4652mg，如果比起燕窝来讲，它是高燕窝大概10倍，对，是10倍。但是你看燕窝贵，它的那个价格，我觉得超过10倍以上吧。那为什么很多人还吃燕窝呢？就是广告嘛。然后除此以外，它是补血咯，给女孩子补血。然后它是高钙，就是对于骨骼疏松症的人是非常的好的这个。然后增加免疫系统，还有帮助肠胃。如果肠胃不好的人，它是很高纤维的，因为它有海中酵素。然后当然咯，胶原蛋白就是对皮肤好吧。我其实想到做这个甜品，其实就是如果你想做给你的老婆啊、你的女朋友啊，还有记得做给你妈妈吃，这是既便宜又非常高营养的一个甜品。好了，经过了3个小时的放进冰橱里面，你看它已经是凝固了。OK， 那我们来先看看吧，它是怎样的。它已经是成型了，那我们现在来试吃一下吧。哇，非常高的那个胶，它有个很大的龙眼刚好。哇！试不清楚，我再试多一次。给大家看吧。那我吃了这么多口，非常的晶莹剔透了，而且它味道非常的浓郁，因为我放蛮多的那个罗汉果，然后加上我放很多红枣，其实这样的配搭其实是最好吃的。加上它不会太过硬，这次做到非常成功。然后我喜欢橘子，我放很多橘子在下面。好，这如果你喜欢我这个 video 的话，麻烦按你的右下角 subscribe 我的这个 channel， 然后如果你喜欢这个 video 也按 like 一下，或者是 share 给你的朋友。关于如何做这个海底燕窝的那个甜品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